我们今天来逛台北建材展。这个灯超美的耶！我们是台湾的品牌，所有的产品都是我们自己的原创设计。那我们主要是以木头为我们的主要的材质核心。例如像是这盏灯，我们就可以借由挥手的方式。来调整就是光源的切换，因为木头的材质它带给家里的感受也会比较温暖，跟3C的生活啊拉出一个空间。像这个灯的话，我们就是在旁边有设计一个就是旋钮的调光。那这个旋钮调光呢，它可以进行就是明暗的调整，它也有出到一系列像是床头的壁灯或是廊道用的壁灯，好漂亮哦。对，它可以去做左右的摆头。开关的部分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可以去做3段的亮度调整。这边还有比较不一样的立灯，我们会称它为灯饰，也可以当做是一个装置艺术。不的原因是因为它其实关掉灯啊，它很像就是一个植物，然后蝴蝶停留在植物上面的这种样子。这个灯体上都可以去做就是转动，使用上起来是很舒服，而且可以当一个共享灯的使用。那小的话是因为我们是利用这种金属的切割曲线，来让我们的金属跟木头达到一个这样的层次。光透过层缝里面打出来的那种感受度，就很像是日出的太阳从山的背后出现的那种感觉，呈现一个山林线的样貌。跟你讲完灯好浪漫啊！对，我们是在卖那个熊本木屋，这样买一个地，然后放木屋。像那个展示的在雾峰那个是这一栋，然后它有点像挑高的楼中楼，这好酷哦！我们就租一个地，然后就可以住在木屋里耶。而且它组装很方便。我还是可以把它拆走，因为它是榫，它不是用锁。哦，它用卡榫的。我不敢跟您说完全没有啊，对啊，就是它大部分用卡榫。这个也是用卡上去。哦，到 SMAG 来看一下漂亮的冰箱跟搅拌机。SMAG 真的是很优雅又美，它这个水槽也太可爱了，还有好几个颜色啊，经典的 SMAG 冰箱。看一下塔卡拉，大家都一直问我说怎么都没有介绍塔卡拉的厨具。他们家厉害就是珐琅，塔卡拉就是背墙跟台面都是可以磁铁的。不是，它后面还会附这个吸盘，它有好多墙面的配件，锅子的、纸巾的、调味料罐的，水槽配件也好多哦。哇，它就是很日式厨具的感觉。哇，我看到扣位的水，这个太酷了吧！来看一下开关插座，这也太专业了吧！哦，很漂亮哎，这个。啊，这里是做系统柜的系统板，就是大家都会说高级的 egg 板。有什么特别的像这样的板吗？就是像这种刚才你这边看到的金属色，酷。这个3D 压纹是我们现在看到的，你现在看到的压纹系列摸起来的纹路线条，哦，它的纹路线条呈现就是3D 的相貌。对，这个怎么这么酷？这个是直接做 LB 的那种皮革纹的面。它有好多不是像木头材质的样子。对对对，就是最近很流行那个抗指纹嘛，因为这边是一般的，可是你像这一面就是抗指纹的，那它其实是用美耐板去贴的。像这个桌面这样做起来，你是咖啡桌啊或什么的，其实你水渍在上面它都是不残留的。像这个是系统板，然后跟美耐板相匹配。可是你可以看到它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们厂商直接用鱼嘴接，然后包括说像它这个抽屉是可以直接做弹开的，然后回去它也有一个自动回归的功能，对接，所以你会看到它是有一个层次感的。这里你的那个板子也可以收圆圆的，而且它配布纹的，对它是做配布纹的，它还可以变成餐桌。对，然后它还可以，它两边打开，如果就变是两个人书桌了在家，对，其实系统板可以有很多的做法跟玩法，像它这个是有结合我们今年的金属封边条，不用只是把它当封边条，它可以做一个修饰，所以我们主要这些是要告诉大家说，现在系统柜有很多的做法，不局限在只有一种。这个回圈的标章是 Ager 很指标性的一个图说，它会从他们合法的林地取材之后呢，所有的东西就是我们说的木块啊、木屑、木粉末完整的利用之后。
后，最后还是会有一些剩料嘛。剩料他们有自己的生物质能发电厂，他就让它进去这个发电厂，然后转化成热能或电能，供他们自己厂内使用。看到这个好酷哦，这感觉是厨房用的。我们是来自日本的装饰软片，然后有点像是以前我们比较多人知道的类似壁纸的感觉，但是我们不是用纸做的，我们是用塑胶做的。它是一般的最常见、最普通的木门，可是它可以用磨料贴完好像金属门哦，这都贴的，这都是贴的。变电箱，变电箱也可以贴。那个抽烟机的排风口。没错。哇，这个是一个快速换厨房门片跟不装潢的时候拆门的好方法。我们看到了我们的好朋友恒隆行，来看看这里有没有展什么特别的东西。我来看一下这个鱼菜共生的，上面种菜，下面养鱼。那鱼是要吃的吗？鱼是也算在里面，不知道。哎，这好 Q 哦，3980，这怎么感觉可以买？这好可爱哦。这个是隔音的吗？对，都是办公空间用的吗？还是家里也可以？其实很多它也可以做成。很酷哎，特别哦。它可塑性很高。它也可以做得像灯罩那样。对，像这个就是啊。你好啊！哎，突然来这么一下，我刚刚远远就看到你了，吓我一跳。西伯利亚白，哦，皮革面的，漂亮，摸一下。真的耶，对，你加了水够色。水不是啊。这个弄起来超美的。哦，这个很漂亮。Avocado Canvas，皮革面的。这个也很霸气耶。不过他喜欢这种特别的，大气大的。台湾喜欢比较内敛一点，象征很好的文化。那我们做了一个3.2米的中岛，为了这里做岛，这完全2张板就做这个。这个长度320，然后这一片加这一片立起来就是一片大板，全对纹，然后变得很像一个蛋糕。可以直接来这里看现场的实景。这是石英石的制成哦，这是石英石的原料，天然石英矿打成石英粒，再磨成石英砂，再加上树脂，然后最后变一个环子。这是你们自己做的图吗？这我们画，我们拍照的，哦，是我们实际工厂拍的。酷哦。然后这个是我们做板材纹理的模具，很多模具叠起来，所以石英石的纹路透体，是因为它是堆叠出来。堆叠好以后，它就像面包跟披萨一样，我们就要去压缩它，然后再去加热，在100摄氏度。加热是为了活化它的树脂，那我们会把它切割成320乘160的大小。所以我们是制造业，不是矿业。我每一片出来都是一样的规格，一样的底子。然后最后这个是打磨，它有纹路。但很粗糙，那中间就是抛光过的石英石。石材的意思。SAIENS。真的。带一下，画面来一下，真的哎，这个摄影师好厉害哦。那今天算是这2年来蛮多厂商参加的，我们刚好就看到了很多新的东西，跟我平常没有看过的很特别的东西。那也许大家这段时间比较少出门，我干脆就带大家逛逛台北建材展。那如果你们觉得有趣的话，它应该每年都会有展览，然后都是免费的，你们就可以抽空找时间来逛，我觉得很有趣，也可以认识非常多的建材，当做你装潢时候的一个发想。那就随机的拍看看，日常记录一点的影片吧。